人的一生有1/3的时间都在睡觉，所以我们恋爱同居，关于睡觉真的做了很多磨合，是磨合最多的地方吧。婚后真相就是两个人睡觉真的没有一个人的手舒服，一个人太舒服。我是钟，入眠前摇长 CD 长，托马斯全旋转圈睡觉新人钟。我是撸，认枕头有光就会醒，呼吸认枕头有光就会醒，呼吸暂停征服者撸。我们床上问题好多啊。打呼噜、睡相差、怕热、怕光，一样没少。所以我们为了睡觉更爽，真的贼有仪式感。全部都是我们同居3年一点一点睡出来的经验，都在这期视频里了。单身的朋友别走哈，相信如有一有，总会用得到的。话不多说，点赞开始。打呼噜，很多朋友可能会发现对象是个呼噜娃，但是如果严重到睡眠呼吸暂停，打呼噜通常都是气道狭窄或者有口呼吸的情况。那你是口呼吸？我2种都有。打呼噜不仅烦人，而且还会让大脑缺氧，危害健康。而我就是一个经过手术治疗的人。张嘴呼吸的时候，它气道就会有阻碍。闭上，非常静音，非常通畅。所以我买了很多口呼吸矫正贴。这个非常简单，就是这样一个小叉，给你的嘴巴打个叉。很难张开了啊。这样睡觉的话就会有矫正的作用，就很便宜，而且很有效。我给我爸都买了，至少是解决了你的一部分口呼吸的困扰。然后另外一部分这个气道狭窄的时候，我就是做手术了。15年的时候，当时我的睡眠血氧浓度只有83%了，属于中度缺氧，睡觉经常会憋醒。就这种声音，我爸也这样。但你累的时候还是会有。以前我是会憋醒，现在是不会憋醒。如果身边有呼噜声重的家人，一定要去医院检查。对，我当时做的是恶烟成型术，还有就是用呼吸机，都可以很有效的改善。主要就是分辨那个枕边人啊，他的呼吸声是不是均匀的，即便有一点轻微的鼾声，如果是均匀的，就只要给他闭上嘴就行了。如果是不均匀的，一定要重视。抱着睡，不会还有人以为情侣一定会抱着睡。抱着睡真的不舒服。我是觉得太热了，因为一般女生体温要比男生高一点，且手脚会凉。我的手脚冰凉，抱着你我就会温暖，但你就会拉稀。不至于，不至于。所以我们俩会有一个抱着睡的仪式，在准备睡觉之前，我们就紧紧的相拥，夹载个几分钟。好，晚安。然后各自睡去，这是真实的。但是如果撸子愿意抱着我睡，我真的会谢。如果是午觉小七的话，我希望你可以那可以假装爱你那时候。挂不录了。说到睡前仪式，我真的要吐槽你。我男生啊，在追小钟的时候，就会发现他总先说晚安。怎么睡觉都要那么早吗？一开始以为是早睡美容，然而在一起之后发现他的入睡仪式巨复杂，俗称前摇场。我们看段纪录片。你准备好了吗？洗完澡了啊！你现在做化学实验，头发不错。你们男人怎么都这么认为？还有哪个男的？先是保湿、精华油、精华霜。老精简啦，总耗时20分钟。那涂脸上不得稍微按个摩呀？我这还没上美容仪呢。还有加强眼部，还有眼霜，4种。然后吹头发加护发油。从小洗头发的这么一个步骤，头发真多呀，非得用油压它一点才显得没那么多呀。头发多也是一种错误吗？是，然后是柔软操，有柔软背部的，柔软肩颈的，还有柔软小肚皮的，那叫拉伸腹部。而小钟前摇的时候，我就会进入我的空柜子放空，或者是帮他做一些我能做的来加快他的进度。我困了。那你先把内裤帮我洗了。你说你平时一个连袜子都不洗的人，你会吗你？不是，你赶紧去涂你的脸。我用什么手法呀？这样行吗？还是这样？能拧吗？可以拧。行，哎呀！那接下来我们上床看看吧。你准备好了吗？这是我们的床，然后这个床品，我们家每一套4件套都是我们2个一起选的，显得这个床很温馨的这些颜色。我们2个对于床的要求就是摸到它，你就要有想睡觉的感觉。这个小夜灯呢，它不是一个普通的小夜灯，它是一个容蜡灯，而且它可以调亮度。下面那个香薰蜡烛，这个香薰蜡烛是我们在成都的时候买，竹子的味道。这个容蜡灯呢，它好处就是你不用点燃这个香薰蜡烛，你放在上面，它自然而然就会慢慢的融化，然后那个味道就会缓缓的释放出来。用灯的温度，对，就很安全，没有明火的这种危险。而且呢，如果我想喝个热牛奶，我想让它保温，我就可以放在这儿。
温温的、热热的，像一个小电暖器。对，这种容蜡灯呢，它市面上款式非常非常的多，一度成为我所有朋友的生日礼物。小鱼干、潘老师，他俩都不是生日送的。何老师啊，还有何老师，都是各种各样的容蜡灯，我太喜欢了。哎，香香。且这个容蜡灯呢，可以变成你们两个要做一些快乐的事情的小暗号。我们两个就是这样。每次我点开这个小灯，放上不同的香薰，哎呀，撸子就知道要干嘛。我要交作业了。关于枕头呢，认枕头噜噜，它到底有多少个枕头呢？我们来一起数一下吧。1、2，这是我的。总共在北京几年要买那么多枕头？大家知不知道枕头枕的不是头，是颈椎。哎，如果你有一段经常头晕或者是落枕的情况反复发生，就应该要考虑换枕头了。就像你一样，睡着睡着半途就会去换枕头睡觉，搞得像梦游一样，有好几次给我吓醒了。我会搭配不同的生理状况，真的很挑。小荣最喜欢的这是个 Temper 的记忆棉枕，它是有2个不同的高度，我想睡矮的这边我就换这边，我想睡高这边我就换这边，而且它材质啊很厉害，看我要用力捶的话，它是没有窝的，下不去的。但是呢，我要是模仿我的头，就然后它就慢慢弹回来了。我觉得它支撑力非常的棒。我对枕头的要求就是能撑得住，因为我这个动作比较多嘛，我枕过来，我再枕过来，哎，它还是那个形状，很有安全感。它就像一个男人一样，支撑起了我的睡眠。那像我这么挑，我用的是这种分区枕，它这个枕头每一个地方都可以单独分区来调整高度。这个是侧睡区，这个颈椎区、头，然后里面的填充物就是这种 PE 的小软管，每种颜色的强度都不一样。其实乳胶的也挺好的，但就是时间长了以后它会老化变软，然后这种就支撑力很强，而且我可以自己调教它，调教到每一个位置都是刚刚好符合我的位置，所以我这个枕头都睡包浆。哎，我问一下啊，朋友们。你们的男朋友他的枕套啊什么的，是不是很容易发黄啊？我就觉得这个人好脏啊！我每次换枕套的时候，怎么同样是一起换的？你那枕套是黑黄的，我那枕套还是白的。死了，看发黄不？哎，还有口水渍。咦！你们猜这个床上还有什么没说的？那就是床垫。哎呀，床垫可有说头了。贼弹，这个是房东的床垫，这个是咱们自己的床垫，贼舒服。之前睡房东那床垫，就每天早上起来之后，我们两个就怀疑你是不是打我了，你是不是打我，就浑身酸痛。但是呢，我们自从换了这个床垫之后，哎呀，身上也有支撑力嘛，起来之后呀，很爽就对了。啊对，来个猝不及防啊！这个床垫是天猫爸爸有点东西助攻给我们的。其实我们这个月就要搬离北京回青岛生活了，按理说不会在搬家前换一个新床垫，但是那个旧床垫睡真的是不舒服。对，每天睡觉跟上刑一样。哎，真的，让我们随便挑，我们选这个是乳胶弹簧加棕垫，支撑力巨好的一个床垫，也是一个巨沉的床垫，足足200多斤。你们知道我们怎么弄上来的吗？搬床垫的时候磕成这样。因为我很想，老子一定要把这个搬上来，老子今天晚上一定要睡个好觉。真的不要因为出租房就放弃了对床垫的追求，这就是我们两个的教训。那天晚上睡得贼好。收紧核心，下盘要稳，运气。他最后是我们叫了搬家小哥、保洁阿姨，加上我们2个4个人通力合作，把它弄到了床上。废话呀，这个床垫它的支撑力好到什么程度？就是像2个标间的床并在一起，并成了一个大床。你睡你的，我睡我的，我翻身你感觉不到。那我跟你分开睡，求之不得。听了我们睡眠奇差的故事之后，天猫多送了我们一个按摩仪体验卡，贼爽。哎呀呀！像个宝宝。我在这上面就是很有安全感，就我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在按摩店睡着过，就不管是物理上的还是精神上的问题，一套马杀鸡解千愁。对，就马杀鸡怎么就那么管用？然后他就来了。7天体验卡，用完还得 take。品牌爸爸可不可以咱们联系一下？我们也蛮想给新家添置一个的。我打开摇摆助眠了。
这两边还有音响，在里边能听见，拿出来听不见了。哎呀，按的好准哦，这些穴位。哎呀哎呀啊！我好了，我又能冲了。我们俩发现，在磨合睡觉这个过程，也是在了解对方的这么一个过程。是，比如说你睡觉老实，你怕光，你第二天要是有事儿，你就会睡不着。但即使呢他有事儿睡不着觉，但第二天早上还是会来抱抱我，亲亲我。因为我们两个是夫妻嘛，所以都要让对方睡得更爽。不管是我们用的还是爸爸给的这么多的助眠好物，你都可以在手淘搜索仪式感睡眠，或者点下方链接，那么多的好东西都可以许愿让自己早点睡着，睡得香香。愿世界没有失眠，下期再见吧，觉，睡个好觉。他睡觉的时候呢，有很多的小毛病和小缺点。那我又想，你在不睡的时候，永远都在迁就我；那你睡着的时候呢，就是我来迁就你就好了。我却感受不到，我都睡着。对，哎，你这个是不是占我便宜啊？就是说迁就，其实我根本就没有感觉到。你说是不是真话，我也不知道。那不如录下来好了，不如直播睡觉让大家看看啦。